江哥呀，你是说在录像厅熊我 BB 机那回吧？那可不，谁寻思你们这帮小嘎们能给三叔叫来呀？这样我爸给我安排的，拿擀面杖呢追出我二里地呀。明哥，天亮过来了。大哥们好。办满月的时候我还替我爸随过礼呢，这一会儿长这么大了，走大街上我都不敢认，再见面不就敢认了吗？亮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二哥，我知道叫啥。叔，你好。你得叫江哥，这都属于是老人了。我上学的时候人家就立棍了，这多根嘎呀，咱是一辈人，我跟你爸还得叫叔呢。不好意思江哥，我感觉你没比我爸小几岁，其实也得叫叔呢。要是没你爸这层关系，你跟我叫叔也没毛病啊。我至少大你十多岁，你大侄子都上小学了。二哥呀，咱有大侄女吗？江哥的闺女不就是咱大侄女吗？蒙圈了咋的？啊，好像是那么回事儿，我好好捋一下。老弟呀，不着急，你坐下慢慢捋。行叔，不对，哥，我咋还蒙圈了呢？亮，你记住啊，这大哥名叫向彩江，开的卡没有后备箱，他的弟弟是向彩虹，人送外号过江龙。二雷哥呀，那到底他是过江龙，还是他弟弟是过江龙呢？天亮吧，我哥是过江龙，我啥也不是，我哥也啥也不是，在你爸面前都排不上号。红哥呀，天亮他爸是谁来的？张老三嘛，咋就记不住呢？张老三呢？据说相当有实力啊。张老三也是你叫的吗？我邪呢？江哥，我错了，制罚一个。这也就是现在，搁以前你早躺下了，戴个大长头发，谁的号都敢报呢？江哥呀，别说的像我老叔不像好人似的，老吓唬大迪干嘛呀？反正能让我爸低头的没几个，张老三就，我也喝多了啊，罚一个。想喝就吱声，别老自罚呀。来，向大伙走一个。江哥呀，你是说在录像厅熊我 BB 机那回吧？那可不，谁寻思你们这帮小嘎们能给三叔叫来呀？这样我爸给我安排的，拿擀面杖呢追出我二里地呀。那时候都拿 BB 机当好玩意，现在白给都没人要了。盯着，你咋说的那么对呢？我还等着那玩意涨价呢，现在连呼都呼不出去了。江哥呀，我听你这意思，家里还有存货着的。大云啊，我家少说还得有二十来个，我爸当时非得说压 BB 机能挣钱，还是托关系整来的呢。有那钱都不如换台好录像机，好歹现在也能用啊。录像机也差点意思，现在都玩电脑了，听这帮大哥唠嗑老着笑了。亮啊，你要是不立棍，都白瞎这帮大哥了。二雷哥呀，立棍的事儿还是你来吧，我爸一急眼呢，你容易见不着我。开封哥呀，我全哥今晚没来吗？天亮滴滴，犬犬在院子里面数星星来了，也不知道咋想的，非得说今晚有流星。栓柱啊，你这说话味咋又变了呢？喝多了咋的？我看看大全去啊，咋这半天没回来呢？那应该是喝多了，想出去凉快凉快。二雷哥，这礼物真能上网吗？肯定能，我都玩半天了。先陪大伙唠会嗑，一会儿我带你去。不着急，反正我今晚不用回家。二哥呀，赶紧给我爸打个电话，要不一会儿就该急眼了。对呀，你能整点不？玄哥呀，这一桌都是你老兄弟，问谁呢？问我最小的老兄弟呢。想喝自己啃啊，别装假。边上，别玩了，先哥让你喝点。二哥呀，我今晚不用回家了吧？你跟我出来还用回家吗？想喝就喝，没人拦着。那行，我来一瓶。我爸要是知道了，你替我扛着点啊。我能扛住你爸吗？急眼连我一块安排，别跟他说就行了。来吧，亮，又不是头一回了，炫一个。二雷哥，我还是拿杯吧，省得弄衣服上。我要是炫一个，我爸就得炫我了。亮，想炫一个呀？哥陪你。大全，你赶紧坐下吧，门口都让你吐发核了，还往哪炫啊？全哥，你先缓一缓，等会儿我陪你炫。行，大弟，我今天喝急了，要不然吐不了。亮啊，都起开了，赶紧提一杯吧。等会儿二哥，我这还差点，必须倒满。这家伙轻车熟路的，说他不会喝也没人信呢。大哥们，我没啥量，就不挨个敬了啊。祝你们财源广进，事业有成。结完婚的呢，生活幸福美满；没结婚的呢，早日找到另一半。我干了啊！都看见没有？书不是白念的，这小词我都张罗不上。那杯端的比我都稳。亮啊，咱家吃饭的时候，你咋总说不能喝呢？我能喝也得说不能喝呀，当着我爸面扯这个，不得给我炫桌子底下去吗？天明啊，老叔的脾气还这么暴吗？管的也太严了。我小弟啥样啊？我老叔心里明镜似的，就怕他不走正道。告诉老叔放心吧，一看天亮就不是惹祸的孩子，往那一坐多稳当啊。椅子让我坐坏了。椅子坏了没事，人别摔着就行。这要是磕了碰了呢，你爸不得心疼啊？天亮你等会儿啊，我给你拿凳子去。大哥呀，你这礼物是开网吧了吗？想上网呗，跟我来，正好帮我试试机器。大哥们，你们先喝着啊，我去里屋看看。亮啊，
你要是不喝，我可替你喝了。二雷哥，给我留着啊，收杯的时候叫我。哎呀，挺懂套路啊，还知道等收杯呢。咱可不知道这一套是跟谁学的，我老叔也不能教他这玩意儿。明哥呀，这玩意还用人教吗？天亮他们小哥几个总聚，老 happy 了。二雷子，天亮他们总跟你待着，千万不能给他们再跑偏了啊！放心吧，栓柱，我都没跑偏，能让他们跑偏吗？唯一跑偏的就是你，但现在也回来了。明哥要是不管你，你早偏到西边去了，还有脸说我呢？二雷呀，这个月工资没给你开呢吧？丁哥呀，这俩天不着急啊，你先替我攒着吧。那不行，我答应天明了，到日必须给你开工资。明天咱俩说这事啊，知多不少。那啥呀，我半天没吱声呢啊，刚才谁说要炫一个来着？赶紧举起来。